一个周末，侯友宜、柯文哲呢同台，主要他们都受邀出席台湾文化协会举办的成立百年纪念台湾人前进的纪录片的发表会。那么两个人一见面呢，握手长达13秒哦，大家帮我们算了一下，哎，倒是游泳老师哦，我吓了一跳，他针对他们现场，对对，而且呢还针对他们两个人的致辞，有一些评论和看法哦。先说侯友宜，因为游老师上次上我节目的时候，反正他即使对这个侯友宜的68惨案在政大的演讲哦，他是觉得非常糟糕啦。这也是为什么他一直觉得说，侯友宜后来民调起不来，这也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转折点。但是就因为这场这个致辞演讲哦，游泳老师觉得侯友宜有点扳回一城的感觉。他说5分钟。态度谦恭，语调沉稳，言辞恳切，最后连喊3句：团结真有力，同胞要团结。一方面呼应蒋渭水，另外一方面也不无向蓝营喊话的弦外之音。如果说这是68政大惨案灾后重建的一次演出，那令人印象深刻的有扳回一点面子的味道。好，但是能不能持续给人耳目一新的感觉呢？接下来还要再看。好，另外柯文哲他也有评论，好，他说柯文哲抓住纪录片中蒋渭水的一番谈话，大意是台湾可以在未来日华亲善关系的建立上做点事情，联想出台湾可以在美中关系上扮演某种角色，而不是大国棋子。他说让与会者眼睛一亮或是心里一沉，但他说他这样的联想在不自觉中流露出对台湾今日深陷中国巫统危机的历史因果与现实处境了解并不全面，甚至有限，而一厢情愿的和事佬心态对眼前两岸关系或是美中台关系的合理解决也难有帮助。好，这是游老师对柯文哲的看法，我想听听董哥怎么看。其实大家知道哈，因为台湾民众党是过去蒋渭水成立的一个党，在日据时代，所以柯文哲因为他是医生嘛，他就用自己生日，然后搭配蒋渭水这个，所以他也把自己的党起名叫台湾民众党。哦，那台湾民众党其实那时候很清楚，他就是针对日本人，好，日本统治，然后对台湾人非常的不公平，所以其实台湾人用各种形式来反抗。那蒋渭水他是一个医生，他用的是比较文化层面的，可惜他很早就过世，民国20年就过世了。那大家可以看到哈，其实蒋渭水包括自己的名字，渭水在陕西嘛，秋风吹渭水，落叶满长安，这是唐朝诗人啊贾岛的一首诗啊，那你就可以看到他其实有满满的中国情怀。为什么？因为那时候你是等于说台湾是因为清朝把它割让给日本人，然后延续到民国，所以我们到最后对日战争八年抗战才把台湾从日本人手上把它拿回中华民国的怀抱，这是一个历史的事实。那我觉得说当然这一段对很多台湾人来讲它里面有些沉痛，但是也有一些缅怀啦，凭良心讲就是有一些缅怀。那这种缅怀当然它可能就是一个长期被殖民某一些一样的心态，这个也无所谓，就是每个人自己怎么想法都可以。像侯友宜的爸爸他那时候是被日本人抓去到南洋去当兵，他是索性没有被打死啊，像李登辉的哥哥就被打死啊。那其实台湾人去所谓当兵不是当兵，台湾人的兵器是在服侍日本的金人，我们叫金夫啊，好帮他刷马，好帮他备早餐，帮他折棉被，怎么样？台湾其实是蛮可怜的，但是你很有幸运的话你就还可以回来。回来以后，他爸爸因为他们家里很穷，他就继续在民国34年以后国民党的军队里面当兵，就是中华民国的军人，所以他又当了很久的兵。拿到老农民的他是老农民，他有农民证后来还小孩生很多嘛，觉得以前部队那薪水很低啊，我们家小时候家里就住了一堆兵啊，因为他没地方住啊，他就住我们客厅，然后把那个门板就把它弄起来就两侧你知道啊，住了以后他们怎么样，他们早上我们家那时候住的是一个团长，我们家比较大那他旁边传令兵就跑到村里面一个比较大的广场吹号角，大家集合，团长在这里集合。那他们在做什么？做很多公事，包括他们自己的营房都找一块地在做。所以我小时候印象非常深刻。那个时候部队是非常穷困的。那后来他爸爸就退了，然后到
庙口去卖卖猪肉，就当摊贩，他其实是一个这样的过程呐、啊。那我觉得说，那很反映台湾那个年代，嗯，所以侯友宜他在前一阵子大家觉得他很多访问或怎么，他比较放不开，我自己觉得，那我自己也访问过他一次那他就放得很开，他的幕僚很高兴打电话给我说，没有看过市长放这么开。我说因为我们认识三十几年了，我们这来就随便聊，也没有聊多少政治，没有，就随便聊聊了，他就觉得没有压力，那种，那我觉得他经过这一阵的选举他就开始慢慢放开了，这个差别在放开，你知道吗？你说过去他曾几何时到大学里面去演讲，而且他一进去。还没进入的时候，学生就拿布条在抗议。对，这个其实是有杀伤力的。那个时候是什么背景？是一个假的卫药案，所以那些人就跟他抗议。那这些人现在要不要出来道歉？你是学生呢，对不对？你代表说我社会很纯真的力量。结果其实卫药案是民进党炮制出来一个假的案子，现在已经非常清楚了，经过科学的证据，民党借着卫药案把侯友宜打下来。好，那现在大家已经发现了民进党是一个邪恶的党，他有没有扣分？没有。所以台湾社会有时候我们讲很公道很淳朴，有时候不公道不淳朴，在这种选举里面他是非常清楚的。但是我觉得侯友宜现在慢慢坦然的，他很多事情大家就觉得说这个比较我们认识的一个传统的一个跟下阶层常常打成一片的侯友宜那种感觉就回来了，我觉得这对他现在慢慢在上升的加分就在这里。那我觉得尤鸿龙老师他也观察到了就是说他现在不太一样，那不太一样等于说他的信心回来了以后他很多场合就可以泰然自若，然后谈笑风生，就是你没有那种惊的感觉的话，我觉得这是一个朝正面在发展的一个险情。好，侯友宜的分数加回来了，那其实呢也当然难免一定，虽然大家都说时候还没到，但一定会被问嘛非绿整合在野联盟诸如此类的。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我吃了两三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斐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我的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